不会屈服。无缘多哈田径世锦赛，双信奥运金牌得主继续为平等而战。多哈田径世锦赛日前已经点燃战火，而被国际田径总会拒于门外的两届奥运金牌得主南非双信人塞门亚，尽管今年七月份在瑞士联邦最高法庭上诉遭到推翻，无缘参与多哈田径世锦赛，但他近日在接受采访时依然强调自己将持续为平等以及性别权益而战，不会屈服。南非中长跑距离好手塞门亚是三届世锦赛800米金牌得主，由于他拥有 XY 性染色体，虽然生理上有阴道，但是却缺少了女性特有的子宫与卵巢。自从2009年世锦赛800米成功摘金后，他的性别身份就遭受质疑，无缘田径世锦赛。塞门亚今年9月加盟南非女子足球队，但他还不打算停止抗争，期盼未来能启发更多年轻女性。相信她不是第一个，也不会是最后一个女孩。什么能够让你开心？